马上过节期间，不用问你一些不害怕难道急呀姑。爸、我买了两个西瓜回来。买都吃多，你现在赢家。今天说，今天说，今天说。可以，爸爸，我来了，帮你买了几套衣服，带来点东西。哎呀，买骨头挣钱还假呀！来，我们这今天说，来，谢，今天说。呀，你们第一看到人间呐，又买了好大，挨个你家里面首富啊，那天生你都个喜宴呐。想起了年迈的他，不懂，开心，空姐五分。爸，我去做了。带着你对我的叮嘱，也带走你对我的牵挂。端午节，端午节啊，这里买些饭给你。哎呀，不哭了，现在太吓人了，妈妈死了，哭了呀。啊，我们先走了，把饭上点啊！好，快上面点啊！爸，你冒险的事，他们岁月的泪滴。爸，我的老父亲。抖音